吴哥窟 Angkor Wat 又称吴哥寺，位于柬埔寨 Cambodia。惊叹于世界上最大的宗教古迹之一，吴哥窟也是吴哥古迹中保存的最完好的庙宇。吴哥窟建筑群代表了从9世纪到14世纪整个高棉艺术范围。吴哥窟是柬埔寨国宝，建于12世纪早期。在庙宇遍布的东南亚，吴哥窟以其精妙的建筑技巧以及雕刻艺术，搭建出了一个尘世间的天堂，表现了高棉风格工巧匠的卓越艺术才能。但很少人知道，泰国也是有高棉式建筑的，并且比起吴哥窟来说，并不逊色。高棉可以指高棉国、高棉人对柬埔寨的俗称。高棉就是柬埔寨，80%的居民为高棉人，位于东南亚中南半岛西部及西北部，与泰国接壤。然而，在泰国现今的一些地区，依旧有许多的高棉族。而吴哥王朝时期所建立的吴哥古迹，更是遍布泰国境内。至今能考证出来的吴哥古迹，大大小小共有200多处。泰国旅游攻略之泰国的著名吴哥古迹 Famous Angkor Monuments in Thailand， 一起了解和分享。在东南亚的中南半岛，有一个国家叫柬埔寨，其面积仅18万平方公里，人口仅1500万，而且经济也不算发达，可谓国小力弱。很难想到，现在这个不起眼的国家，在1000年前曾经是东南亚霸主。彼时其横扫大半个中南半岛，占有今柬埔寨全部、泰国及老挝大部分、越南南部，面积超100万平方公里，文明繁盛，军力强大，这便是亚洲历史上著名的高棉帝国。高棉帝国为柬埔寨的一个古国，建立时间约为公元400年。吴哥王朝 Dynasty of Angkor 为柬埔寨历史上最辉煌的时代，由舍耶拔摩2世于802年建立，原先信奉印度教，后改信大乘佛教。在1431年，由于傣族入侵，彭黑阿亚特国王为了躲避暹罗人的进攻，首都由吴哥避迁到金边，以金边王朝之名存续至现代。在吴哥王朝期间，王朝均定都吴哥，并大兴土木，建造王城及大小寺庙600余座，景象极为壮观。特别在12世纪建成最宏伟的吴哥窟，充分表现出吴哥民族的艺术成就。
19世纪后期，法国考古学家亨利·莫霍在金边北方约311公里处的先利府，发掘出埋没在森林中将近400多年的吴哥王朝都城。消息一传开来，立即震惊全世界，名列世界人类文明7大奇景之一的吴哥窟，终于再度显露在世人眼前。1992年，被联合国教科文组评定为世界级人类文化遗产。在高棉帝国最为强大的吴哥王朝，也就是国王苏利耶拔摩二世和国王舍耶拔摩七世的统治时期，在泰国东北部地区建设了许多高棉式庙宇建筑。事实上，几乎每座大型高棉寺庙都建在通往吴哥的路上，这条历史学家口中的古高棉大道，当年主要用于标记吴哥王朝的疆土范围，及为各地信徒朝圣之旅的指明方向。今天就来介绍一下在泰国境内主要的吴哥古迹。披麦什宫 Prasat Phimai 又称披麦历史公园，位于泰国的东北部之纳空勒差市马府的披麦县。披麦什宫可以说是披麦县的精华。之所以被称为石宫，显得易见，是因为里面所有建筑都由石头垒砌而成。披麦什宫建于公元968年至1001年间，被誉为泰国的吴哥窟。在法国政府的帮助下，在1979年4月才对外开放，2009年1月才被申报为世界遗产，一是独立的石宫。披麦什宫正式展现了伟大帝王喜好与审美的产物。在营造宗教氛围的建筑手段上，先人们有着无限的想法。披麦什宫最具特色的是，塔殿中心供奉的是舍耶拔摩七世的雕像。除此之外，它更是唯一一座坐向朝东南方的高棉寺庙，朝向的位置正是吴哥王朝的首都吴哥城。根据碑文记载，在古代有一条古高棉大道，由披麦直通吴哥城，全长约225公里。纵使我走过多少地方，也深深觉得几乎没有一份经历能与这里相媲美。斑驳破旧的建筑不得不让人感叹时光无情，唯有精神与文化永远留存。但此刻内心是平和而充盈的。三峰塔 Phra Prang Sam Yot 位于泰国中部华富里府，
华富里直辖县的市区之火车站附近。三峰塔是华富里府的标志，建于13世纪。三峰塔为高棉族所建，属于婆罗门艺术风格的三大佛塔。三峰塔在兰纳王国时期被改建为佛寺，其中2座塔内有供奉着佛像，但已经坍塌。3座塔前有一尊佛像，类似大成时期的禅定式佛像。三峰塔最具特色的是，这边野放的猴子成群结队地生活在这座寺庙的周围。华富里府素有猴城之称，当地猴子多达1000只以上。这些猴子由于好几代都在当地生活，因此也完全不怕人，成为当地重要观光资源之一。为了感谢这些猴子对华富里府观光业的贡献，在观光业发达的泰国，有一个专为猴子举办的特别节日，那就是猴子自助餐节 （Monkey Buffet Festival）。华富里府居民在每年11月25日或11月的最后一个星期日，会在三峰塔附近摆放水果、蔬菜、点心、糖果、汽水等等，让猴子们饱餐一顿。顾名思义，在这一天，居民们会准备丰盛的餐点，让猴子们大快朵颐，以感谢猴子们对当地观光经济的贡献。如今，三峰塔的周边都是现代化的建筑，在三峰塔对面的高楼上，可以俯瞰整座三峰塔遗址。帕农兰寺 （Pasat Panam Rang） 位于泰国东北部与柬埔寨交界的武里南府之南龙县。帕农兰寺建造在一座200米高的死火山顶上。帕农兰寺是泰国境内规模最大、建筑最精美，也是保存的最好的高棉寺庙。帕农兰寺始建于公元10至13世纪期间，其中主体工程完成于国王苏利耶拔摩一世统治时期。据说当时是吴哥王朝建筑最辉煌的时期。高棉人崇拜山，在他们的认知中，高山周围即是海洋。帕农兰寺就在周围修筑了4座水池，与神庙相呼应，象征着世界中心的须弥山和周围广阔的海洋。驻足远眺，层层叠叠的门伸延向前，好像将建筑都切割成了一块一块的背景画框。画框中是沉默不语的建筑，仿佛就在静默中蕴含着巨大的力量。帕农兰寺也是泰国非常珍视的一座高棉寺庙，前后投入的修复工作一共进行了17年，即从1971年至1988年，使得帕农兰寺成为泰国修复的最好的高棉寺庙之一，并在1988年对外开放参观。在2005年，泰国当局也把该遗迹提呈给联合国教科文组织，以期获列入世界遗产。在帕农兰历史公园，参访者需经过长长的过道、陡峭的台阶，通过层层阶梯而上，可达主塔。几座5头纳迦龙雕像
静静地守护着这方土地。走过去，就意味着你进入了神的世界。纳迦龙在印度教中也是护法神兽之一。终于看到了帕农兰寺，巍峨宏伟的建筑，让人在一瞬间明白了当时高棉帝国的强大。与绝大多数高棉寺庙一样，帕农兰寺也是坐西朝东的布局。因为在印度教中，东方意味吉祥。细细看来，帕农兰寺的每个细节都写满了沧桑，这是岁月打磨后留下的痕迹。不由分说，它就占据了你的全部心神，让你只能深深敬服。抬手抚摸浮雕细节，各种场景栩栩如生，应该都是取材于印度史诗的人物和故事。一层层的雕刻凝聚了故去的时光，散发着熠熠的人文光辉。恍若穿越到了过去，眼睁睁看到了那个强大的、富裕的、兴盛的王国。在寺庙内随意走走，湛蓝的近乎透明的天空下，这些斑驳的建筑承载了多少的故事？斑驳的断壁颓垣，穿越了千年，无声地记录了太多太多。仔细想来，印度诸神在人间留下的神秘早已无法追寻。但好在还有如帕农兰寺这样的存在，能让我们在想象中体会王朝曾经的辉煌和宗教的无上虔诚，此为神迹。Capcoon Cup， 谢谢你的收看，请记得订阅泰国攻略频道，是完全免费的。